一阵，敬礼，坐下。诸位学员，我过去几期的讲习会都是用火炉围哈，但是看见很多原住民的朋友在这里啊，也有我的学生的牧师在这里啊，非常高兴，所以我用这个满大人的话啊，就是北京话啊，北京话的英文叫做 Mandarin 啊， Mandarin 这就是满大人的意思啊，满大人讲的话变成 Mandarin， 就是现在所谓的国语。好，这个语言方面呢，我先来澄清一下，一个独裁的国家，一个殖民这个 colonialism 殖民主义的国家才会把一个语言当作 national language 国语这个观念我们要改过来。我念过日本的小学两年，念过一年的幼稚园，所以我今年已经以虚岁是75岁满74，所以两个朝代的历史我都看得很清楚日本时代 Kokugo 就是 Nihongo， 国语就是日本话。那么国民党逃难 到台湾来，他也引用这个 Mandarin， 用满大人的话来做一个国家的 national language， 就是国语，非常不应该。我觉得原住民的朋友在台湾算是弱势，因为我曾经在阿扁政府时代在教育部，国家教育部当过3年的本土教育委员那么推广这个母语，我知道原住民有13种的母语，他们的母语有语言没有文字，最大的贡献者还是长老会的牧师骆先春牧师、胡文慈牧师，这个我都知道，胡文慈牧师活到100多岁已经去世了。所以你们现在所用的所谓的这个拼音文字也是长老会最大的贡献，我是长老会的牧师但是大部分的时间都在教书，在台湾神学院25年，13年前退休现在在长荣大学台湾研究所做客座教授这个 visiting professor， 还是继续在台南工作。那么把一个语言当作 national language，就知道这个政府，这是一个断定的标准，是独裁政府，是把台湾当作一个殖民地的政府，所以有种族的歧视，也有这个阶级的歧视。军公教人员他们如果因为我是研究宗教史的，他们代表一个自由民，享受一切台湾人的这个劳动者所交出来的税金可以看报纸可以翘着足在那边看报纸，都不用工作，也有很丰富的薪水可以领。劳工阶级、农民、弱势的族群、原住民根本没有这一份的福气。所以过去我希望你们应该要写你们自己的历史，把它好好的写出来，说我们战后基于进入文明的社会，牺牲很多的这个人性的尊严你们所做的工作都是平地人不想做的，远洋渔船的船员那最比较高级的可以进入文明社会的也影响你们的选票的有几种。因为我是台湾教授协会的人，第一个是当老师，很不得了，原住民可以当老师已经不错了再来当警察也很不得了也是一个土皇帝样子，也很不错了。当老师、当警察、当军人也更不很不错。我是海军陆战队的一个兵，我的连长是原住民的，当过立法委员很久，你们大概知道他是谁他念军校的。所以这3种阶级无形中还有一个议员议员地方选举的县市议员都影响选票。只要国民党主为什么因为他们在原住民部落当中已经是一个 chieftain 酋长的地位，所以大家都听他的。所以再怎么选我们的权力都失落掉，没有办法
跟一个啊一个邪恶的大政党竞争，啊，不是我们没有良心，我们有，为了生存不得不这么做，啊，这是很可悲的一件事情。所以希望原住民的朋友，既然我有机会跟你们接触，你们要好好学你们的历史，懂得历史才有民族意识，不懂历史根本没有民族意识。所以国民党他台湾来，他们的教育部所编的课程，你们所读的全部都是中国大陆的历史地理。台湾的历史地理你们读多少？原住民的历史地理你们读多少？根本没有。所以这个是台湾人的悲哀的一部分。那么我不要讲太多啊，我作为一位台湾民政府的一个成员啊，每一次都在这里讲宗教的问题，宗教问题相当庞大，不是啊不足两个小时可以讲完的。你们手中有一份《现代人与宗教》，这是以前差不多20年前啊，现在稍微修改一下，为了长老会的年轻学生的一个报纸，一个期刊叫做《属则》来写的，稍微改一下，谈宗教。不过因为今天已经来不及啊，他们没有印。我的今天的题目应该是台湾宗教啊的这个问题的一个讨论。那么没有关系，来不及，以这个来谈宗教。那么第一个我们要有一个概念，宗教很多元，这个你们应该知道，不是只有基督教，不是只有佛教，不是只有道教儒教。我是教宗教史的，我谈到宗教起码现代宗教一定12个。第一个，从近东开始的有波斯教，哦，不晓得你们听过吗？现在还有很多几千万的信徒，哦。再来是犹太教，波斯教影响犹太教。你们这里有没有基督徒？你们基督徒啊都知道有末日审判的观念，有 angels 天使的观念，都是从波斯教过来的。有天使的观念，天使的名字 Michael， 哦，米迦勒啦 Michael， 哦，和那个。啊，很多天使通通都是从波斯教过来的。波斯教影响犹太教，所以 Judaism 犹太人的民族宗教叫做犹太教。在犹太教出现了一个基督教，啊，基督教现在全世界60几亿人口当中，基督教占23亿左右。当然了，你讲到基督教不能只谈台湾的长老会，台湾的基督教的宗派有107派，长老会不过其中最大的一个教团。我当中我知道很多有长老会的信徒在里面。基督教分作3大传统，第一个就是 Roman Catholic Church， 罗马大公教会。这个罗马大公教会就是我们所谓的天主教。这个天主教的名称，世界除了台湾跟中国大陆可以用以外，人家听不懂的，都是讲罗马大公教会。啊，它的中心就是 Vatican City， 意大利的梵蒂冈，啊，就是天主教。天主教本身很多差会。第二个传统也是很古老、很古老的，可以跟啊这个天主教平起平坐的，就是东方正统教会 （Eastern Orthodox Church）。啊，现在它的势力还很庞大。你看这个 Cyprus， 就是塞浦路斯的总统，还非要希腊正统教会的教长去做不行啊，这是一个 Macarius 啊，现在已经下位，但是继任还是有关系。希腊正统教会，它是俄罗斯正统教会啊，这个就东方正统教会，这是基督教的第二个大传统。第三个大传统就是16世纪宗教改革，这个 Martin Luther 啊，他从德国改革的教会，这个叫做 Protestant Church， 抗议主义的教会啊，我们把它称为 Reform Church， 改革教会和归正教会。但是16世纪改革有两个大潮流，16世纪、17世纪啊，两个大潮流，一个是德文系的潮流，是 Martin Luther 跟这个 Philip Melanchthon 啊，这个势力跑到北欧去，所以整个北欧的国家啊都是基督教的国家，丹麦、瑞典、挪威、冰岛啊，都是这个 Lutheran Church 的系统。但是请你们这里很多长老会的啊，这个原住民的朋友，你们要知道所谓的 Presbyterian Church
啊，长老会是从斯格兰开始的，英国的斯格兰开始的，然后影响到加拿大北部，哦，所以台湾有两个差会，一个加拿大的啊这个马杰啊 George Desmond Mackay 他来传的，时间是1872年，一个是南部最早的是英国长老教会，那是1865年，所谓的中华民国还没有诞生哦，啊，他就已经来到台湾传道了。那么两个大传统，一个英国，一个加拿大，它是属于斯格兰系统的，叫做 Presbyterian Church 哦，长老教会。但是 Presbyterian Church 从哪里来的呢？从一个人叫做 John Calvin 约翰加尔文，他在瑞士日内瓦宗教改革成功，啊，政府支持他。那然后他一个学生叫做 John Knox 从斯格兰跑去的，这个年纪相差啊没有多少，回到英国斯格兰。得到政府的帮助，也在斯格兰改革成功。所以一个宗教改革如果没有政府支持，不能成功。台湾民政府如果没有美国政府跟日本政府支持，你要看中华人民共和国温室也啊，根本也不能成功。所以这些都是一个啊 Protestant Church 的一个系统。所以你们看到那个 The Home Church 这个名称，这是比长老会更早的，长老会的哥哥啊，归正教会，荷兰系统的。因为约翰加尔文的改革，瑞士一点点跟台湾一样大，影响到荷兰，影响到英国的清教徒，所以美国的这个国家的开拓哦，这个 Puritanism 清教主义也受到这个 Reform Church 的精神的影响啊。那三大潮流，但是很可惜，因为这个基督教。第三个大潮流，因为在人文主义的时代开始的，很注重人权，注重社会公益，所以他喊出的三个口号出了毛病。只有圣经是上帝的话，是神的话，啊，这个是信仰的准则。第二个，信徒都是祭司。第三个，啊，就是因信称义，啊，这是这个 Martin Luther 的口号。圣经是神的话。每个人读圣经都不同啊，你读一种我读一种，我喜欢末日哦，基督再来的就一直讲那些很不健康的末世论的道理，讲圣灵充满的一个人那个圣经喜欢那一部分的，就信耶稣好像很疯狂的讲方言啦，医病赶鬼啦，啊，一天大王唱歌跳舞哦，唱歌跳舞并不是不好啊，但是长老会的 worship 不是那一回事，很庄严的。所以圣经观引起很多宗派的出现啊，这个啊，只有圣经是上帝的话很好，但是也出了很多毛病。第二个，信徒都是祭司，那信徒就是念神学院的也可以当传道书，不念的啊，口才好的也可以当传道书。我当个这个台湾神学院的教授当了25年啊，35岁当讲师，然后一直升到教授啊，满60岁25年我就一年都不加，赶快离开，因为我那人树木养了很多狗，人家一直骂我，我说我早一点离开好了。然后到辅仁大学8年这个东海大学也一段时间，现在就在这个整个虽然是叫牧师，我都不在牧会，都在这个。那么讲这些是要让我们知道基督教的多元性要多元性。长老会的敬拜是非常非常的严肃的，所以他的圣经他的圣书诗歌里面有长老会编的有两个大部分，一个叫做 hymn 唱起来就是一个信仰告白，第二部分叫做 gospel song 福音诗歌，很活泼。所以并不是叫我们不要敬拜赞美，敬拜赞美不能用在正式的礼拜里面，要报告以后我们才来轻松一下才来敬拜赞美，是这样的这是顺便谈的。那么台湾这个土地特别跟你们原住民有关系，特别是基督教部分的，你们不要以为基督教19世纪才来哦，基督教17世纪已经来了。你们知道17世纪西班牙一个殖民地是菲律宾，那荷兰有一个东印度公司，那个殖民地在今天的 Jakarta， 他们叫做 Batavia。荷兰是一个新教国家，很成功，但是
当时的海权国家实际是有三个，一个是西班牙，一个是葡萄牙，一个是荷兰。西班牙跟葡萄牙是天主教国家，荷兰是 Reformed Church 归正教会的国家，加尔文指使的教会。他为了要跟中国贸易，所以荷兰在很早哦，1623年就来澎湖占了一个根据地，因为澳门已经被这个葡萄牙人占去了，要跟中国跟日本贸易。明朝那时候已经快没有了啊，他就说啊，这个地方澎湖是属于中国的，请你们撤退啊，我们撤退好啊啊，所以澎湖我觉得阿蒙霞啊，就是这个原因啊，你要离开，你派你的船队帮我们移民到台湾。他的理由是什么？台湾是化外之地，都是一些蛮人所治的地方啊，不是我们中国的土地，所以你们不要以为被国民党的教科书骗了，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绘画17世纪他们只承认澎湖有中国人的移民，这样而已啊，所以跟我们很近嘛啊，跟中国人近，所以你们到台湾去。所以明朝政府派很多的 junk boat， 没有大船嘛，就是帆船，帮助荷兰人撤退到台湾，今天的安平，古时候叫做一坤森啊，最早的名字叫做大幽湾，所以台湾这个名字是从安平那里开始的。大幽湾是西拉雅原住民的话，大幽湾啊，那在那边多少年？荷兰在啊1624年到台湾来，建立两个城，一个叫做热兰遮城啊，一个叫做省城啊 ，Fort Provincia 省城，赤崁楼啊那个地方，当时很大，不是像现在这么小。当中这个热兰遮城跟这个啊赤崁楼之间，当时没有土地，都是在海底啊，那是陆地上升的结果，海江建立两个城。那么那个时候还没有传基督教到台湾来，1624年只有建立一个贸易的基地，但是1627年归正教会哦，长老会的系统的，1627年派第一个宣教书叫做 Georgius Candidius 第一位荷兰主台的宣教书到台湾来宣教。但是荷兰人这些殖民台湾，他很有良心，他说既然我们利用台湾的资源从事贸易，但是不要榨取啊，也要教育原住民，让他们进入文明的社会。所以从1627年开始传教，建立啊，第一个用罗马字的拼音帮助希腊雅人能够读 catechism， 就是长老会的要理问答都有翻译，现在还有，如果你们有机会在荷兰的 Leiden University 可以看见啊，他的图书馆都有啊，这个马太福音的翻译、约翰福音的翻译，原住民的哦，你们应该听得懂啊，特别是这个排湾族的排湾族啊，文论可能很通，会通，在荷兰的莱登大学里面有这个档案。所以那个时候很可惜，荷兰人在台湾一面贸易，一面从事传教，很多人受洗啊，最大多数信耶稣的是平埔族啊，平埔族的人啊，今天的那个义井啊、玉井啊、江子林、公安拿啊，还有那个巴贝啊，巴贝这个地方的名字啊，还有那个左镇伽玛拿，全部都是基督徒，都是基督徒，也有教会哦。也有学校哦，也有荷兰的老师跟本地通婚的哦，所以你们今天看到台湾这些埔里啊、以南啊，很多包括这个阿密斯的原住民，他们也会那么高大啊、漂亮啊，这个脸孔都是三角形的，鼻子很尖，都有荷兰人的血统在那边。所以19世纪宣教书进入平埔族的平埔社的时候，那个老大头目第一个看到西方人来的，跟马雅格医师跟这个 William Pickering 说，哎呀，我们的红毛兄弟
回来找我们的就是指荷兰人，因为他们分不清楚啊，英国跟荷兰脸孔都一样嘛啊，我们的红毛亲戚来找我们的，整个村落都也是再度信耶稣。所以你们研究台湾历史有这一段的啊，这个技术。所以荷兰在台湾传道35年，经营台湾的贸易有38年之久，从1624年到啊1683年啊83年为止啊，所以你们可以查查这一段历史，也相当长，有很多的荷兰文化留在台湾，包括荷兰人的血统啊。关于台湾的历史，可能郭牧师哈、郭密牧师讲的会比我更清楚的，我是讲宗教，不过这个跟这个传道有关系。荷兰有二十几个牧师跟宣教师在传这个 Reformed Church， 但是可惜这个1662年啊，我讲错了，1662年郑成功战败，从金门逃到台湾来，他没有很大的战船，他用那个 junk boat。 郑成功来台湾包围，用包围的方式，不是一下子占领的，你们不要一下子回很伟大啊，占领台湾没有那么伟大，因为荷兰的军队很少，只有几百人啊，看守这个巴达维亚啊，从巴达维亚到台湾来这一段路要20几天才能够到，所以热兰遮城跟这个省城他的兵还不到1000人，用包围的，郑成功的军队几万人包了10个月，荷兰人才投降，说好了，那么让我们光荣撤退，唱着圣诗，坐着军乐啊，坐着战舰离开台湾，是这样的。所以这是真正的历史，不要像国民党乱写的历史，都说荷兰人战败被中国人赶出去。我告诉诸位，郑成功到台湾是比荷兰人来台湾建立贸易基地更落魄，走投无路了。荷兰人不是哦，但印度有印度的 Goa 为基地啊，印尼有 Batavia 就是今天的 Jakarta 为基地，郑成功没有，不能退了，退到日本人家也不欢迎他。郑成功是日本的 Nagasaki， 他是天主教徒，长期他的妈妈是日本人，父亲是一个中国的大海盗郑芝龙，所以我们说他是民族英雄，不是说他是海盗兼海商的一个人的后裔啊，这是真正的一种说法。台湾跟基督教的关系是这么早，可惜郑成功来到台湾，他不容许新教荷兰的 Reformed Church， 所以通通把它消灭掉。但是消灭得掉吗？没有办法。到了清朝统治台湾的时代，华人这个汉人买卖土地，有一种叫做新港文书，你们听过吗？新港文书台湾人哦，用比较很不应该的话，就是华纳克，不是称呼你们，称呼拼不足，一边汉文一边是罗马字拼音的，你们到博物馆还看得见谁留下来的荷兰人的贡献。因为拼不足有文字，没有文字有语言，没有文字，所以帮助他们知道这个用罗马拼音的，就是跟你们现在所念的圣经一模一样的。那么谈到菲律宾的西班牙人，荷兰是1624年到台湾，他没有开始传教，但是因为台湾跟菲律宾也很近，所以菲律宾的道明会 Dominican Order， 这个天主教很多差会这个 San Franciscan Order 啊 Dominican Order， 我们把它称为 Dominican， 就是道明会啊，道明会，他从菲律宾在1626年占领台湾北部，那个时候就开始宣教。不过天主教在北部的宣教，他没有贡献什么，没有给原住民好好的教义，有文字没有文字给他们只是一种传道学他们。所以有两个，至少有两个神父被官渡我们今天叫做官渡，古时候叫做干道的原住民杀死并不止杀死，有这一段历史你们都没有听过。那么他在台湾建立了一个城叫做红毛城，
今天的红毛组是荷兰人完成的，西班牙建的黄毛城同一个地点，它不是那么坚固的红毛城，原始的红毛城没有那么漂亮啊，就叫做 San Domingo 啊， San Domingo 多明戈城啊，这西班牙人最先建造的。那么西班牙占领台湾多久？西班牙从1626年到1641年就被荷兰人赶走了啊，赶走，只有前后只有16年而已，宣教不算成功，不算成功。那么这段历史啊，讲到宗教，顺便提起这个宗教史的一段。那么长老会呢？那么基督教什么时候来的呢？第二批台湾跟基督教的关系，还是天主教最早，还是道明会。1859年，1859，现在不是16了，是19世纪1859年，也是从菲律宾啊，菲律宾是西班牙的殖民地嘛，道明会再度到台湾来宣教，这一次不是北部了，是从打狗，就是今天的高雄登陆，在那边建立千金建立基地，成功哦，这一次来没有回去了。但是他知道汉人很固执，他不会接受基督教天主教的，那近日拼不止的地方就是拼东万蛮的赤山万金庄传道，一传道整个村落全部都信了耶稣，所以今天台湾最早的一个教堂在万蛮乡的赤山万金庄啊，你们有机会去看，在拼东就是那个地方，很久、哦，很久了，那个教堂，是1859年就来。那么基督教什么时候来？基督教是1865年，英国长老会的第一个宣教士是医生，就是 Dr. James Maxwell 马雅格医师，他到台湾来传福音。在他来以前，有一个厦门的讲荷兰语讲闽南话的啊，一个宣教书叫做 Castel Douglas， 这个人相当伟大啊，有做一本字典。他先到台湾来，看到台湾说，哎，奇怪啊，怎么我在厦门讲厦门话，台湾人也是讲厦门话，跟讲客家话，哎，赶快派宣教书来。所以他就从英国啊申请说，台湾是一个啊很容易啊有疫病的地方，当时台湾最容易生病的两个瘟疫，一个是马拉利亚，你们知道吗？疟疾，一个是吉布斯啊，吃东西啊拉肚子的，其他伤寒，那其他还有啊霍乱，哎呀很多，所以说你要到台湾去传道，最好的不要派牧师，要派医生，所以第一位冒险啊到台湾来宣教的就是啊 ，Dr. James Maxwell， 啊，马雅格医师，就是今天新楼医馆的啊前身。他到台湾来传道，以哪里做根基地？好，原来他进入府城被赶出来，以旗津，啊，高雄叫做基澳了哈，高雄的基澳为中心。所以最早的长老会的医馆并不是新楼医馆，有人写错了。我一个学生叫做潘西奇啊，潘西奇，他写了一本啊新楼医馆的历史。他说他是台湾第一位啊第一个西式啊医疗机构，这个历史是错的。第一个西式医疗机构是其后医馆旗津啊，今天叫做旗津啊旗津医馆。这个医馆啊，他本身是医师，要得到四个人最早的啊一个基督徒。当中一个吃鸦片的清朝兵，就是高俊明牧师的曾祖父啊，叫做高长啊，高长传道啊。你们高俊明牧师对原住民的宣道啊贡献相当大啊。当中一个叫做葛中北啊，高长，就在旗津得到的。那旗津有一位医生叫做啊 Patrick Manson， 这个 Patrick Manson 台湾的历史实在是非常非常的丰富。Patrick Manson 那是热带医学之父，因为在台湾研究马拉利亚、吉布斯，
这个都对整个热带病都有关系，因为很多蚊虫嘛，啊，后来这个 Patrick Manson 马雅格医师到台南经营旧柔医馆、新柔医馆以后呢 ，Patrick Manson 就到香港去建立香港，香港是英国的殖民地啊，一个医院，啊，建立一个医学院哦，跟医院。Patrick Manson 的一个学生就是孙文，啊，我们叫他国父，其实他不是台湾的国父了哈。他是中国那一方面的，孙文是这个香港医学院的医学生，就是 Patrick Manson， 所以这样讲下来，这个都跟长老会是有关系的。那么北部的宣教，我顺便谈一下，因为这个原住民的牧师很多从义山神学院跑出来。那义山神学院跟北部，跟我服务的台湾神学院是有关系的，是跟这个马街有关系的。那马街怎么来的？你们知道第一位宣教师，长老会的宣教师就是 Dr. James Maxwell 马雅格医师。那第一个牧师是谁啊？第一个牧师叫做 Hugh Rich 李修牧师，那建立屏东的教区，死在台湾，马拉利亚死的，所以可见当时的马拉利亚很困难啊，死在台湾，在台湾的工作只有9年，所以这个宣教士的精神不得了啊，牺牲自己的生命为了传福音，不得了，这个台湾要建国，华理建国这个精神是很需要的啊。那么第一个北部的宣教士当然是马街啊，他怎么来的？马街在1871年的12月到台湾，谁带他来的？还是 Castell Douglas 鼓励他到台湾来宣教，但是他鼓励他说最好是没有信耶稣的教区是北部。那么马街到台湾来，谁帮助他？就是我刚才讲那个这个 Hugh Rich 李修牧师帮助他，根据地还不是在台南市哦，府城是在高雄。那后来研究的结果说，好，你既然要在台湾宣教，北部的这个南部的教区已经从大甲溪以南，我们已经开拓很多的医院啊，像那个大社医馆啊，彰化那个是也有开始一个小规模了啊。那么你到北部去，所以在1872年3月6日，我记得很清楚，1872年3月6日，一个医生就是Matthew Dixon 德马泰医生跟 Hugh Rich 牧师李修牧师带马街就是该瑞里牧师从安平大船从高雄大船经过3天的航行来到淡水，今天的淡水登陆刚好是1872年3月9日登陆淡水，从那个时候开始在北部传道。那马街最后也是很成功，也跟一个五谷坑的一个女孩子杨女叫做张聪明昌啊结婚，所以她生了3个小孩是混血儿啊，跟台湾的妇女生的，最大的就是William MacKay 该瑞莲牧师，淡江中学的开山祖师就是他，两个女儿都嫁给台湾人啊。但是他的儿子就是那个该瑞莲的太太是加拿大人男生娶加拿大人，女生嫁给台湾人，一个是陈清义牧师，蒙夹教会的牧师，一个是一个叫做瓜伊斯科维斯一个长老都是嫁给他们的后裔都相当很好，特别是该瑞莲这一位马街的儿子，他这个大儿子是二次世界大战英伦海峡的空战英雄对付德国打了很多德国的这个飞机下来，最后也是很不幸也是在英伦海峡上空战死，所以我们台湾也有这样的一段历史你们都没有听过马街的第二个儿子还有马街的孙子这个该瑞莲的第二个儿子是当教授，那三个女儿都有很好很好的工作，上帝也祝福他们。
那么这个就是以讲到宗教的时候，既然很多基督徒在这里，我会不得不我要讲这一段历史给大家知道。好，那么我进入本题。宗教的语言不是科学的语言，所以诸位在这个多元宗教之下不要被骗。我刚才已经说了三个世界性的宗教了，波斯教、犹太教、基督教，再来还有没有？有啊，从这三个宗教当中，公元第七世纪产生一个现在世界第二大宗教，就是伊斯兰教，我们称它为回教。这个回教的名称不是真的哈，不是很健康的，要说伊斯兰教，它的信徒不是回教徒，叫做穆斯林，他不喜欢让人家叫他做回教徒，他是根据一个回鹤子的名称来的，是穆斯林，伊斯兰教，这四个宗教可以说是影响世界很大。那么在印度半岛三角洲的一个印度大陆，也产生四个宗教，也影响世界的文明。第一个是印度教 Hinduism，有人说是婆罗门教都可以的哈。第二个是耆那教，叫做 Jainism，可能你们连听都没有听过。佛教如果没有这个 Jainism， 没有这个耆那教，不可能有佛教。佛教里面的 Buddha 佛、解脱、Moksha 这些用语都是从耆那教出来的。释迦牟尼第一个出家去找的大师是耆那教的大师，恶的半死，因为他是禁欲主义的。你们到泰国都看得见，从宾纳古那个叫三比八，后来他说没有办法，我当个王子啊，困瓦灌洗，这样修道下去我会死翘翘。最后坐在菩提树下，用脑筋想通，想来一个道理，叫做四圣谛，苦集灭道叫做四圣谛Four Noble Truths，这英文的翻译是这样那然后用脑筋想通开始传道。四圣谛就是人间的苦的现象都是苦的，生老病死苦，苦从哪里来？从哪里来？苦从这个 desires， 从欲望跑出来。所以你要得救，你要解脱，要消灭欲望，叫做涅槃。那消灭欲望要有代价，要修八正道，苦集灭道是讲这一套很简单的道理后来有缘起说了，缘起论就开始。那有印度教，有耆那教，有佛教，佛教很复杂哈。你们不要佛教，不要以为佛教只有一个，佛教也有三大传统，跟基督教一样。最正统的是南传佛教，南传佛教的中心是在斯里兰卡，我们叫做西隆啊，西隆西南斯里兰卡。他所用的经典的文字叫做巴利文斯里兰卡巴利文，这是叫做 Theravada Buddhism， 我们把它称为小圣。小圣是轻视他们的，这个用语不大这个他们自己不很喜欢。上座部的佛教，泰国啦、缅甸啦、斯里兰卡，这是南传佛教。再来北传佛教，中国的啦、台湾的啦、日本的啦、朝鲜的啦，这叫做大乘佛教、北传佛教，很复杂哦，很复杂。中国的佛教就两宗小乘，八宗大乘。在台湾里面看得见的就是禅宗，以心传心，不离文字的坐禅打坐。再来就是念南无阿弥陀佛的净土宗剩下的呢，天台宗这个律宗华严宗什么，这个都是点缀而已我们很少看见。还有一个大传统，这个今天全世界研究大乘佛教的中心不是在印度哈，印度已经没有佛教了印度如果有的话，就达赖喇嘛豪难的那个达兰萨拉那个地方而已他在公元前就已经，公元六世纪就被赶出印度大陆了那么他的中心是在日本，我们可能会吓一跳这个佛教从这个印度开始，怎么日本是大乘佛教的中心呢？全世界最多佛教大学的佛教大师最有学问的都在日本，不是在中国。
所以日本有十个佛教大学以上，连那个圣严法师都在那边拿那个文学啊，那个文学博士。那么日本的佛教它是用梵文的 Sanskrit， 不是用巴利文的，佛经很庞大。但是我们不要忘了，佛教还有个传统是藏传佛教，西藏的，我们把它称为啊喇嘛教。喇嘛教很复杂哦，我做一个研究宗教历史的人呢、啊，我不敢说我已经懂了喇嘛教，我还是幼稚科而已，因为我没有当过喇嘛，我也没有到过西藏，啊，只有跟一些喇嘛大师接触过有。喇嘛教跟一般的佛教一样的复杂，最伟大的一教是黄衣喇嘛，你们知道一个人达赖喇嘛，他得到诺贝尔和平奖金，啊，知道吗？达赖喇嘛，中国共产党跟国民党很讨厌他。他要到台湾来，他都不让他来，啊，而且一直丑化丑化，啊，丑化他说什么啊男女啊乱交啦，那说很多啊很难听的话，啊，第一个是达赖喇嘛的黄教，第二个是红衣喇嘛的红教，红色的红，第三个是花衣喇嘛 flower 的花教，第四个是白衣喇嘛的白教，第五个是跟民间信仰分不开的叫做蹦教，黑衣喇嘛。喇嘛教有五个大传统，但是喇嘛教有一个缺点，被华人社会的人所诟病，他有用性的关系来当作他的这个修道的方法之一，啊，这个关系他把它称为无上义假，这是事实，因为他受印度教的 Tantricism 坦陀罗主义的影响。啊，所以我很坦白说这个历史，啊，不过他不是乱来的，他到某一个程度才能够啊，才能够做这些事情，把它宗教化。为什么？因为他这样说啊，这个男女婚姻以后啊这个阴性阳性的动物啊交配以后都会生产很多的儿子，他宇宙是从这么样来的，所以无形中它变成一种修道的手段。道教也有啊，道教一个叫做黄钟术，帮钟术就是搞这一套嘛，啊，但是这个不是乱来的，它有一定的程序啊，有这个缺点，所以在台湾被骂死了。我记得第六届我们的这个啊讲习会，有一位啊佛教的出家众来参加，我很赞美这个达赖喇嘛，他回去以后寄了很多资料给我，都是在骂这个达赖喇嘛。我说很可能受国民党的影响吧，啊，利用这一点啊，把他一直攻击，啊，这个是坦陀利西人，坦陀罗主义，所以这种佛教叫做 Tantric Buddhism，哦，坦陀罗佛教，哦，有采取这个性来做一种修道手段的佛教，世界上也有。好，那么印度还有一个宗教，印度教、耆那教、佛教，哦，佛教三大传统你们都知道了啊，哦。那还有一个，从印度北方的旁遮普，印度河附近，印度的谷仓产生的一个宗教，啊，这个信徒头都包着头巾，我们啊看到他就是印度阿三，啊，你到香港去拿枪看守这个吉玛店啊银楼的这一种信徒叫做 Sikhs， 所以有一个叫做锡克教，啊，全印度吃牛肉身体最壮就是这一派啊，就是 Sikhs 啊，他的啊就是锡克教徒啊，他们的宗教，这个 Sikhism 啊锡克教啊，他印度有一位女总理啊叫做甘地夫人，你们知道吗？就是被这个锡克教徒暗杀掉的。为什么暗杀他？因为英国人很坏，战前印度是没有国家的，很多的土皇帝啊分过。我讲到印度吼，大家啊要弄清楚，它比我们原住民的更复杂。印度有14个语言区，有1000种以上的方言。我们台湾只有2个语言区嘛，南岛语言区有13种原住民的语言，可以这么样分吧？啊，
但是他14个语言区，1000种以上的方言。啊，那么锡克教徒啊，他战前已经有国家，叫做卡里斯坦 state。印度还没有独立，他都有一个宗教国家卡里斯坦。印度这个印度被英国占领以后，他把它弄掉，就不要让它有国家。印度变成英国的一个殖民地。战后他们要求独立，英国人故意因为宗教的理由把印度切成两半，一个叫做印度教的印度 India 啊 Republic， 一个叫做啊 Pakistan。 那 Pakistan 一个在东，一个在西啊。现在 Pakistan 已经东 Pakistan 已经变成 Bangladesh Republic 孟加拉共和国，以前没有，它是信伊斯兰教的。那么锡克教的土地被瓜分为一半是印度的，一半是Pakistan 的，所以他们非常麻烦，要做礼拜或者是做什么很盛大的这个，那边的要办手续过来印度这边举行，那印度这边要访问 Pakistan 的圣地，也要办手续到 Pakistan 去举行，他们恨死了。所以最后呢，有一派比较极端的派啊，这个党派就侵占这个印度境内的一个 Golden Temple， 他们是圣地，叫做金殿，你们知道这个历史吗？啊，不走，甘地夫人派他的军队几千人啊，把他进攻，杀死了那边的啊一个这个党的这个领袖，哇，不得了了，你杀掉他，杀了八九百人有啊，所以锡克教徒非常的恨，在那边就啊他两个卫士。你高墙大汉嘛，所以这个印第拉甘地有两个贴身卫士 bodyguard 啊，就找了一个机会把甘地夫人杀掉，不是暗杀，公然把他打掉。他说：“你把我们的领袖杀掉，我也杀你。好，我投降，来抓吧。”两个年轻的卫士把他杀掉，啊，最后也被杀死。为了这件事情，我写了一本锡克教的书。啊，结果出版的时候，台湾没有人知道什么叫做锡克教，都是香港、马来西亚的人在买，现在已经绝版了啊！因为这个锡克教跟政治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所以印度有四个宗教，啊，近东有四个宗教，还有没有？东方还有啊，中国有儒教、有道教，日本有神道教，一共11个，再加上一个 New Religions 新兴宗教。一共12个，所以这样的宗教历史的一个巡礼，就让我们知道宗教是相当多元的。在这种多元宗教的社会当中，我们要信宗教要很小心。好，时间也差不多了，下一节我要来讲宗教跟政治的关系。你们不要以为宗教跟政治没有关系，关系太大了。是不是要休息还是要继续？班长是谁呀？啊，好，起立。李正，敬礼。谢谢。坐下。